我们真的必须要去说，蔡英文他上任这么久以来，大家最生气最讨厌的地方就是有法他不依法，无法他就在创新法，就是蔡英文目前的方式嘛。像我们以前的党产条例还有我们的处转费，这些没有法的时候呢，他就创造，好像一副顺我者昌逆我者亡，很多的东西没有办法符合他的定义的时候呢，他就必须用很多不同的办法来用法来做一个诠释。这是我们从立法院三年多来都已经承受这个部分很久了。我真的不知道中联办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样的一个重要，任何只要到香港、到大陆、到这个澳门去做一些，即使是一个学术交流，你都很有机会遇到他们的高层。然后呢，中联办到底比较重要还是国台办比较重要？我不晓得民进党为什么把这样的一个位阶啊，也没有搞清楚。如果韩国瑜今天只是见到的特首，没有见到一个所谓实质正式行政中心的负责人，他这些农产品怎么样去卖？所以我觉得这东西已经把一件大家觉得过去的过程当中都没有不当一回事的一个彼此的交流，现在把它扩大来解读，好像你见的这些行政单位，你就是要去卖台。我们也不知道台湾要怎么去卖了，这对不对？台湾怎么卖？到底步骤要怎么样？好像卖台在民进党的而里面就变成是一个很容易像卖青菜卖鱼一样，事实上这个东西完全是来自于恐共的这样的一个概念。我只能说，这个陆委会他今天做出这样的一个决定、一个诠释的话啊。